说起近海养殖，薛大厨告诉我一定要到海边看看当地鼎鼎大名的高山羊。这海拔基本为零的地方，为什么有一种羊叫高山羊呢？在海边长大的羊到底有什么与众不同之处呢？带着这些疑问，我来到了海边。大叔，我跟您打听打听，这放这个羊是就是咱们这儿那高山羊吗？对呀，就是啊，这是您放的吗？啊，怎么叫高山羊呢？我们这个当地就高山镇嘛，所以说就高山羊嘛。啊，这个羊怎么就这么有名啊？好的，吃的人都说很好啊，但是具体我也不太清楚，你去问杨司令。海边放养的高山羊究竟好在哪里呢？我找到了当地赫赫有名的杨司令林学兴。大叔您好，您是咱们这儿特别有名的那个杨司令是吧？啊，不敢不敢不敢。咱们这儿这高山羊是特有名的哈。高山羊我们有特征，有三乌啊。三乌是叫乌龙、乌蹄、乌肚，一般上面有一条龙啊，脚底下有一截黑的，就是还有肚子底下也黑的，也有黑的。高山羊经国家知识产权局审核，成为当地第一件地理标志证明商标。林大叔养了整整21年高山羊，对羊的各种习性了如指掌，每天都在琢磨如何让高山羊这个优良品种更健康、更茁壮地成长。方圆十里八乡的村民们由衷而亲切地把它称为杨司令。我们这个羊就是在海边这边吃草，草有含盐分，这羊吃进去的话，会帮助消化，还帮助这个增强抵抗力。这个有含那个盐的露水。高山羊抗病能力强，而喜食盐碱草的特点也会让肉质更加鲜美柔韧，膻味轻。正当他如数家珍般地介绍着高山羊的种种优点时，我又有了新发现。我看您这还有除了羊还有大棚是吧？这大棚是干嘛的？我们这个大棚是种辣椒给羊吃的。啊，羊吃的啊，种辣椒给羊吃。观众朋友们，真的吗？大叔，真的，你没骗我。真的啊，你不信我带你去看。杨司令修建的羊圈也与众不同，哺乳期的羔羊、断奶后的小羊、怀孕的母羊、公羊，不同成长期的高山羊分门别类，分别有自己专属的活动场地。终于看见辣椒了，这个辣椒我们季节已经过了，今天特意去准备了。哎呦，我终于见着了！刚才琢磨半天了，这羊怎么能吃辣椒呢？有一层辣，还是有一定辣度的啊。是啊，是啊，有辣。我怀疑你这羊是不是从四川那儿来的？杨司令说，当地有着种植辣椒的传统，到了成熟季的末期，往往成片的辣椒剩余在地里，无人摘取。为了变废为宝，他萌生了培育羊吃辣椒的想法。试验成功后，还有了一举两得的意外收获。他们种的辣椒要用人工去扒，我们现在羊换下去吃2个月，杆跟叶全部把我吃光。我们羊粪可以回到辣椒棚底下去种辣椒做底肥，循环农业。循环农业是这样的。杨司令告诉我，从小羊出生算起，15个月的时间养到25千克至35千克，高山羊就可以出栏了。欢笑啦，高山羊长大了。出栏的高山羊鲜嫩肥美，福清人丰收后的第一顿家宴上少不了的一道美味就是清炖高山羊。这喜食盐碱草的高山羊，它的肉质究竟怎样，滋味又如何呢？好的，观众朋友们，我们现在拿到的就是我们的高山羊的羊肉了。旁边的这位呢，是我们今天的杨大厨。我们俩将会为大家做一道金针炖羊肉。这些都是什么调料啊？这个我看到有葱姜蒜是吧？对，这个是金针。这金针，你们管那个叫黄花菜。这个是枣。枣，红枣。这个芹菜。芹菜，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还是没。这个是。我看到这个样子长得有点像人参呢，是吧？对，这就给羊肉那个去膻用的，就一种中草药叫当归。选取2岁以内的高山羊带皮肉，开水焯掉血沫和膻味，冷水洗净，让皮肉更加紧实。起锅烧油，爆香姜片后下入羊肉，大火爆炒。加点盐巴。盐巴哈。对，然后我们再炒制一下。哇，这香味越来越浓了。然后加点福建这边的老酒。老酒啊。对，加两勺。哎呦。
啊，三个要去掉。这个是不是也是去山啊？也是去山的啊，那个迅速挥发，把山气也带走。老酒进去这味儿啊，特别香啊，特别香。福建老酒是一种以糯米为主要原料的半甜型黄酒，在去除腥膻的酒类调料中效果仅次于白酒，但福清人更喜欢它的原因是其醇厚的余香。福建老酒的使用会加快腥膻气味的挥发，当羊肉和肉皮边缘炒至焦黄时，一次性加入足量的开水，再加入红枣等调味品。然后最主要的一步就是刚才讲到的这个当归啊，这个还有两根，这个差不多。我感觉这个汤一定特别滋补啊，那红枣啊、当归这都是，是吧？大火炖煮45分钟左右，泡发的黄花菜剪去头部，去掉苦涩味，加入锅中后小火慢炖。历时一个多小时，我期待已久的金针炖高山羊终于出锅了。给你盛一碗。好好，谢谢谢谢。哇，我发现这个汤确实像你说的，已经变成金黄色的了，是吧？想尝一口，看是不是真的这么好喝。尝一口。怎么样？哇，真的太好喝了，而且就是我能从这个汤里面尝出来咱们家的每一道食材，枣的这个甜味儿啊，包括当归这种淡淡的中药味儿，浓郁的这种羊肉味儿，还有咱们这个金针对吧？金针的这种味道。吃口肉看。吃口肉啊，看上去就很有食欲，尝一下。嚼这个外皮的时候感觉一咬就化了，嚼它这个瘦肉的时候就感觉特别的有筋道啊，特别的有嚼劲。不行，我停不下来了，我要再喝一口汤，这个汤太好喝了。生长在海边的高山羊既被赋予了海洋的鲜美，更拥有了高山之中的醇厚，而各式各样的羊肉做法也带给了当地人独具特色的美味享受。红烧羊肉可以让人一品鲜辣的豪情与爽快，红糟羊肉更让这里的喜庆宴席上拥有了别具一格的风味。独特的地理环境赋予了高山羊鲜美的肉质，精心喂养，科学管理，让高山羊大规模茁壮成长。今天福清人能品尝到风味各异的高山羊肉，正是因为那些丰收背后默默付出的人。